一个社会有打屁的烟酒，完全是因为那个社会不正常。黄国昌打屁当然是很厉害，其实但是我们其实真正要建立的是一个没有弊案的政法。像台北市政府在过去四年来几乎弊案，我们只剩下那个工友跟他收红包来说，或者很基层的人员跟他收红包，其实他几乎没有弊案。所以一个社会有打屁的烟酒，完全是因为那个社会不正常。所以最努力的目标应该是建立一个没有弊案的政府，没有弊案的社会。那这才是我们台北市政府努力的目标。所以人家说，哎呀，你们台北市政府没有什么弊会打。我说对啊，这才是一个比较欧美先进国家要的模式。为什么是现在岛内现在有建议，就是说，就是碧如姐那边不要再一直讲，就是黄国昌不会上了，因为这样子反而会造成反效果。就很客观的分析一下，其实你要问的话，就是黄国昌还是应该排第一的，他还是，其实他还是有一定的战斗力，只是说有时候就实际上选票的计算的话，或者是反正就是时代力量的加入式啊，我觉得没有。你要问的话，我觉得这样子就把牌子给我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就是如果一直讲这个黄国昌，因为你们的支持者跟黄国昌那边还是有重叠，那如果再这样子一直讲的话，反而对你们不是好的。没有，我是说我们其实这样的，我也跟大家跟他们的那些党务人员讲说，哎，没必要太去讲其他党的事，特别是讲其他小党的事，没有必要去跟人家太多批评，因为现在没在在一起，只是说我们内心里面觉得啊，这个白的白第一，就对整个国家来讲，我觉得黄国昌应该是排第一比较强。不过这现在都已经公布了，还可以改吗？好像没办法改。